你们撸铁吗？撸啊，我硬拉现在是160斤。那你扳手腕应该还可以吧？还行吧。试试。来来来来，拿个桌子啊。罗老师，你是输还是赢？你说你赢，你好意思赢个女生吗？不是跟我比。陈老师，我就想跟你比，因为我特别崇拜你。哎，我天天看你的节目，哎。特别好，涂老师第一次挖了一个坑，自己跳进去了，对，自己给自己挖了一个大坑。哎呀，输了好丢人呐！加油，加油！好了吧？一、来二、三、开始！快放水了吧？放水了！来来，我好，来一、二、三、开始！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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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加油！加油！加油！陈不恒，你都能赢，你信不信？我来试试看，绝对能赢。我被他，哎，我跟你说，我觉得有点可能了，哎，有点可能。预备，加油，开始。哎呀妈呀，牙齿翻腕，姐姐翻腕，翻腕，灭了陈不恒那个小样子。好腕，加油。陈不恒，你不是男生。不打败了、哎，陈不恒，陈不恒让他了。是的，他是陈不恒让了。我说是这小姑娘让涂磊老师了。那绝对没有，陈不恒让了他。是，有些人是这样的，的确是健了身，但是他的力量跟普通的男性相比还差一些。女生力量再大，他也不如男生的力量大。但陈不恒的情商很高嘛？对呀。好，来来，谢谢。你们这也算是属于女性同胞当中。非常特别的两位了，我想就是说对女性朋友说吧，好，我要纠正一下这个肌肉女的误区，她们对肌肉女的误区。好，然后首先对于女性来说，我觉得就是说女生多练一点力量训练，对她的体型是特别好的，因为它可以让你的身体的变得紧致有型，就是凹凸有致吧。嗯。然后除了这一点以外，还有就是你如果有肌肉了，肌肉量上来的话，它能够帮助你代谢掉你身体的那些热量，就是你吃什么好吃的它都不会发胖，就会变成那种易瘦体质。只要是你的说你的身体变得健康了，肌肉量上来了，一个是身体年龄年轻，还有一个就是你的生活状态也会变得非常阳光，包括性格和你的那种自信都会有的。女性不是说练一点力量训练就会变成金刚芭比的，这要付出很多的努力，还有常人无法承受的那种痛苦。其实对我来说当然不是痛苦了，因为我喜欢，我就觉得这是一种享受。然后这是对女性来说的，但是对你们男性同胞总说肌肉女没有女人味儿，其实并不是这样的。她练出来的体型是肌肉体型，但是她的内心其实挺温柔的。你别看我跟我说在家里跟老公那样的，其实也是属于那种贤妻良母型的，到家以后也是看孩子写作业、洗衣服、做饭。最根本的是，因为我懂得怎样去健康的生活，所以把我的家里人给他们做饭或者生活上也给他们引入的是正确的或者是健康的生活方式。